大讲讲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讲一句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焦挂仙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主题是祭开秋分。秋分汉字写作秋分，罗马字写作此有秋，好运分。秋甲分拢是第一条。祭开来到秋分的时，秋天已经过一半。秋分这天日时甲暗时的时间平长，所以俗语讲春分、秋分，每日对分。这天过了后，日时会愈来愈短，暗时会愈来愈长，天气愈来愈凉冷，寒人豆豆啊来啊。秋分这时气候是无算热，嘛袂讲介寒。人讲二八乱穿衣，就是讲旧日的2月甲8月，天气较无稳定，一天内底有时热有时寒，早暗的温度真差较济。要穿长裤还是短裤，就会互人真歹选择。秋分另外一个特色是热人的单位声较罕你听到，四季迎迎飞。袅袅蓑的窗花嘛美起来，准备过冬。这个季节物产真正丰富，除了切啊当咧挂，海面阁有无共的鱼珍收来台湾西部沿海。啊，若讲到果子吼，鱼啊豆豆啊长红，软软甜甜真好食。俗语讲鱼啊若红，罗汉脚就目可红。是安怎遮好食、遮水的红鱼，会互人心伤美丽？早期汉人渡海来台湾的，拢是查甫人。若是无甲有长远的北部族女性结亲情，都定会无厝通住，只好困庙里，特别是困伫18罗汉的骹边。唔只，互人叫做罗汉脚。秋分过，鱼啊红，天气开始变冷，食无够，有路无厝的罗汉脚就会真艰苦。唔只，人会讲鱼啊若红，罗汉脚就目可红。六秋分，短午，长午。28乱穿衣，春分、秋分，每日对分。鱼啊若红，罗汉脚就目可红。天气凉凉，等收成的秋天是我足介意的季节。今仔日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鸟挂先，我要来去散步咯。多谢观众朋友收看，等后摆再会。好，来。